油箱异响问题，换了油箱也解决不了。现在呢，我们看到24款的有一个空正阀，也叫谐振器，就装在这个位置的，像手雷弹一样。你看这个是18款的就没有，在这个位置加装一个。加装一个这样东西就能彻底解决这个异响问题，轻轻松松，不用再换油箱了。而且换油箱也不能从根本上解决问题，官方出的方案一定能解决的，所以放心，过来我们帮你完全搞定。OK 了，我们看一下有没有效果。一般这个油箱异响，它 P 档的时候呢没那么响，我们挂个低档。那完全没有那声音了，完全没有那声音了。我们下车直接到那个油箱那里看一下。 OK 了，没有声音了。